年尾到了，今天 PC 后24小时购物发表2016消费电子商品采购报告，公布旗下19个类别的电子产品，哪些品项究竟在今年最为热销？在笔记型电脑中，最热销的产品非轻薄笔电莫属，其中销量 Top One 就是这台搭载13.3寸萤幕的 ASUS 轻薄笔电。而因为今年发表的旗舰手机比较多，智慧型手机今年整体价格较去年上升了20%。虽然经济不景气，但今年万元以上高阶手机却成为销售主流，其中主打美颜自拍功能的机款更受欢迎，销量 Top One 的就是有自拍美颜模式的 ASUS ZenFone 3。 ASUS 在今年手机跟电脑双双夺冠，表现亮眼。而相机则在今年第一季跟第四季还有暑假期间，因为出游还有运动的需求，买气提升。最为热销的是这款360度全景相机，机身本身没有萤幕，需要靠手机连接操作使用。而在智慧穿戴装置类别中，评价才是重点，看看这销量第一的智慧手表，售价才499元。而前十大热销穿戴装置中，有4品都是 VR 虚拟实境商品，价格几乎都在台币500元以下。东新闻，天一才是王道报道哦。